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昨天那个喝的个昏天黑地啊！昨天晚上先喝高粱喝完喝红酒，哇，红酒又干掉2瓶，喝的我那个昏天黑地。今天我真的睡到10点钟，10点倒没有，9点半现在起床了。兰姐他们要回曼谷了，不过很快，我们后天也要去曼谷了，又要见了，是吧？我们后天又要在曼谷见了。行，那现在我们要去吃一下那个什么老北京炸酱面，说是超级想吃，他们俩超级想吃，那我们就带他们去吃吃看吧，去吃个老北京炸酱面。好了，来吃煎饼果子了，说是爆肚煎饼果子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就叫果子，应该就叫果子。看到这个煎饼果子开心了是吧？这里还有什么老北京炸酱面啊？老北京炸酱面是这个，它这个卤豆腐也还行，卤煮火烧，还有一个爆肚，说是只有周末有，你看周末供应，平常还没有，今天还没有，没吃到，可惜了，周末再来过，周末重新再来吃。这里开始做煎饼果子了。这个应该就是果子，是吧？加上这个，哦哟，这个这么方便，这个就这么转好了。这个这么转，我们自己家里也能做。打上鸡蛋。这个跟鸡蛋灌饼有什么区别？我是分不太清的。还要撒上芝麻葱花，这个不是葱吧？这个是芹菜。翻面。要辣吗？一点辣可以。一点的，老板，你一点点辣行呗？好，微辣。不行也放下去了。反正2个嘛，不行辣的咱们吃。哇塞，好特别！关键的来啦，很脆。好。哦，大功告成！一个好了。哦，这个开心了是吧？对，这个吃到开心了是。这个吃到开心了。你就一个人这样2个咬下去了？就咬了，还有啊，你那个还在做啊？哦，是吗？这是半个。是一个人这样子吃的？对，一个人吃一整个嘛。好。怎么样？味道对吗？对，味道对是吧？好，我把这个再换下去。还好。说是老北京炸酱面，其实你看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，哎，按理说是应该有8样东西。8样东西。说是什么呢？说是最早北京的那种8旗子弟，北京8旗子弟就是说吃饭啊，一个人吃也得8个菜。得有8个菜，那非常讲究。后来呢，有的8旗子弟他落魄了以后呢，但是他要有这个范儿，我只吃得起1碗面，但是我得有范儿，也得要8样东西。所以的话，他就什么豆芽呀、黄豆啊、什么白菜啊、这个黄瓜丝啊、萝卜丝啊、胡萝卜丝，然后加上酱，加上这个，算起来也是8样，然后呼噜全部拌在一起吃，是这样出来的这个老北京炸酱面。所以正宗的老北京炸酱面，它是一定有8样小菜放在一起的，这样吃。跟我们杭州那边的炸酱面不一样，我们杭州那边炸酱面是有汤的，有汤水的，就按北京的这个说法就不正宗啊。但是我们那里的吃法是有汤水的，锅里烧出来的。好，
好，我们往里拌起来，把这些东西全放上，拌在里面。豆芽儿，所以它的这个老北京炸酱面也算是做的算正宗。萝卜丝，哦，又来了一个，好，谢谢啊。好，打上酱，还有蒜儿，还有蒜头呢。你刚拿来的，对吧？你拿来的，你们他们要的。是这个，一定要有蒜。哦，一定要有蒜才有味儿。好，然后就这样搅拌。拌匀了就好了。我每次都觉得好像酱不够多，但是多了可能就太咸了，是吧？对啊，多了就太咸了。哇，你这个都还没拌你就开始吃了？我没吃呢，我在拌呢。可以了，可以了就好了。这一块还白呢。好热。吃饱了，喝足了，哎，这也真的又是吃饱喝足了。去机场了，然后把兰姐他们送到机场，他们回曼谷了。然后我们明天一天，后天我们也要飞到曼谷去，和阿姑已经约好了，要到曼谷他们那个叫什么端午聚餐啊，一定要我们也一起去啊。那么我们就去啊，就后天飞过去。好，到啦。飞过去1个小时就到了。1个小时。好，一路平安啊！好啦，谢谢啦，谢谢小文。来，哎，我把这个拿掉。我来吧。没事，我来。好。哎呦，谢谢喽。好嘞，那就后天见了。后天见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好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兰姐他们回去了，已经有2天了。这2天我跟过暑假一样，早上起来，10点11点才起床，然后玩游戏，肚子饿了就出去吃东西。今天又起床了，我们又打算去找一家咖啡馆去坐吃东西。最喜欢的就是清迈的雨季，晴空万里的时候，你看蓝天白云，然后过一会儿呢就下场雨，雨一下以后呢，整个的温度又都下来了。真的雨季我是超喜欢，它不是像想象当中的梅雨天啊，下个不停，它是下下停停，下下停停，特别是现在这种时候，它是晚上下，白天停，哎，真的感觉是很好。然后晚上听着那个雨声，睡觉特别的舒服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出门，车子开到稻田边的一个咖啡馆来吃个早午饭。这边它是一个稻田 ，Rice Life， 哦。米饭生活是吧？米饭人生，这个倒是蛮适合我的。它这里都是稻米种的。走，我们去点一点吃的。最近这段时间，我清迈不是待了一段时间了嘛，然后东逛西逛，看看现在真的游客很少，几乎我都没有看到中国游客。你说欧美啊什么的这种还有几个，现在那种街上啊，古城里啊，就街上就几乎看不到游客。我们坐里面吧。这里热不热啊？这里面也可以的。坐里面好了啊。那坐外面也可以，坐里面也行，都可以。坐哪边？好，坐这边。可以，那就坐这里。好，里面凉快一点。我们看看，咖啡我肯定要的，饭我要来一个。有什么吃的？面。我想吃饭。菜。我就想吃饭嘛。我就想吃饭，菜是还可以啊，190什么，蛮便宜的还。价格蛮实惠的。我想吃饭。鱼肚鸡翅。鸡蛋锅也有的呢，早餐也有的呢，都有的啊。是啊。东西点完了，出来冒根烟然后等他们上菜。
不过清迈的这个旅游啊，我是觉得估计悬了我估计悬了，以后可能就是这个样子了，恢复成了我们刚来，比我们刚来的时候还是热闹一点，因为游客虽然不多了，但是长居在这里的人还是蛮多的，生活在这里的中国人就变多了，比我们刚来的时候那个时候要多。我们刚来的那个时候，长居在这儿的没多少人，现在是居住的人多了，但是游客没有了。我估计想要再起来会很难，因为我们刚来的时候，清迈也是不出名嘛，对吧？后来慢慢的就是拍了一个泰囧，然后泰囧的这个红利，清迈也已经吃了有10年了吧？10年肯定有了，对啊，10多年了，都已经有10多年了。然后这一次正好是碰到了一个疫情，泼了一盆凉水。然后前面这10年，我觉得该来玩的也都来玩过了，反正也又恢复成了那种比较小众的一个景点了，就背包客啊什么的来，你说大团队啊什么就没有了。我们刚来的时候是没有大团队的，就是一些背包客，现在也变成了这么一个状态。10年的红利吃完了。然后后面你想它再起来也很难，因为其他的比如说像普吉岛，它有海，因为所有人对泰国的印象都是大海嘛，对吧？普吉岛、芭提雅，那曼巴县肯定还是最热闹的。我现在不知道他们那边的状况怎么样，反正清迈这里又已经恢复成了10多年前的样子，旅游很萧条。那么店铺啊什么，大部分还是针对本地人了。像我们来的这家餐厅也很漂亮，对吧？也没有什么游客。我相信在最热闹的时候，这种餐厅肯定也是有很多中国游客的。现在也都没有了，那也就是本地人啊什么来。那我估计可能一大批想在这里做生意的人，慢慢可能也就会离开了，可能又会恢复成以前的这个样子。我还是觉得蛮不错的。恢复成以前那种宁静的、以前的那个清迈的样子，想象当中的清迈就是那个样子。因为最热闹的那个时候，我清迈我都甚至曾经萌发过我不想待了的这种念头。但是孩子在这里读书嘛，你没办法，只有孩子读完书以后再说。因为最热闹的时候，已经跟我想象当中的清迈已经完全是两回事情了。因为清迈在所有的人想象当中都是一个比较宁静的一个，也不能叫村了，小城市啊，一个小城市。这一次主要的事情是连续的打击。对泰国旅游的连续的打击，疫情先不去说它，然后疫情一结束嘛，又开始传什么嘎腰子的事情，嘎腰子的事情传得沸沸扬扬，好不容易下去了一点嘛，后来有王兴事件又出来，王兴事情出来以后嘛，就反正过了段时间又莫名其妙又地震了，反正就一个接一个，一个接一个的打击，就把它的这个温度啊从很高一下子打到底。打到底了以后，你要它再重新恢复过来，我觉得真的没有那么容易。除非你说再有什么现象级的事情，打个比方，类似于再拍一部会火爆的影片啊，或者是怎么样才会再好起来。现在它已经变成是一个恶性循环了。恶性循环在哪里？就恶性循环在我现在都甚至觉得在这里待着，出门不方便。就比如说我要回国，杭州都没有航班，对吧？我要飞回去的话，我要飞到上海。我要飞到上海去，说好像是相邻的2个城市，现在高铁杭州到上海也就1个小时也就到了，很方便。其实你去想一下，如果我从这个地方出发，无论如何是要花整整1天时间了。早上的航班出去了，我到家天肯定黑了，因为我飞到上海4个小时，3个半小时到4个小时，飞到了以后，你说高铁快，它又不是从火车站直接就有，飞机场直接就有了，我还要从机场去车站，去了车站以后，我还要凑到那个时间，然后我再坐高铁回去，回到家天一般都黑了已经。没有办法，现在我们回去的方式是怎么样？一般如果说人多啊，比如说我们一家3口，比如说4、5个人，打个比方要回去的话，我们就会去包一辆车，在上海的那个浦东机场里面叫一辆车子回到杭州，可能要700、800块钱，但是我这样也是省事儿。对吧？不然的话，我大包小包拎着，我还有行李箱推着，我还要再去坐地铁，我还要换到火车站，然后我还要再换上火车，行李拎上拎下，而且火车也不到家门口，火车到了车站以后，我还得再打个车，然后再回家，很折腾。所以我还不如就直接在浦东机场里面，我就叫一辆网约车700、800块钱，直接从机场就给我送到我们家门口去了。但是你这个路上就要开3个小时。3个多小时，那你说飞机上4个小时还不算去机场，然后机场等车拿行李，然后入关，然后这些七七八八的各种手续，然后我再坐车到家，你1天10个小时没了，10多个小时肯定就这么花掉了。所以现在它就是变成一个恶性循环了。恶性循环在哪里？就是说航班少，你不是说很多城市像最巅峰的时候，几乎是大城市、省会城市全部都有直飞的航班，对吧？现在航班都没有了。那你航班没有了，那你说怎么样让客人更多起来呢？
那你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呢？你是先增加航班，你还是先增加游客量呢？你没有游客量，航班开一半亏一半，开一半亏一半，没有哪个航空公司愿意去出这个钱来亏损的来开这条航线，对吧？那么你说游客多起来，航班才会多。那问题是你航班不多，游客怎么多？所以它就是变成了一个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的一个状况了。所以现在就是我觉得你想要清迈的这个旅游再好起来，真的非常非常艰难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就是泰国，它一直是属于一个风口浪尖的一个状态。泰国很出名嘛，对啊，特别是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非常出名。你一般来说，很多人的出国的第一站选择的一般都是泰国，对吧？我们第一次出国，我第一次出国也是到泰国，到泰国来旅游来玩。那我相信我们国内很多人的第一站旅游也是到泰国，就是所以泰国它是非常非常出名的。那么但是它只要一出名呢，这种就是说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它只要有一点点风吹草动，有一点点什么事情，然后各种媒体就来报道，各种自媒体也来报道。因为你只要说泰国不好，或者是泰国出现了各种奇怪的事情，然后就开始大肆报道，就开始有流量。你去说别的地方没用，那你说什么巴布亚新几内亚发生了一个什么事情，你再大的事情人家也不会当回事情呀，对吧？但是你如果说泰国就不一样，所以泰国它是发生了一些不太好的事情。但是我觉得这种都是属于偶发事件，它不是一个常态，因为这种事情在哪里都会发生。难道马来西亚没有发生这种奇怪的事情吗？越南没有吗？你印度尼西亚没有吗？你各个地方都是有。印度尼西亚上次还有那个酒店里杀人那个事情呢，对吧？后来闹了一闹，不是也就是不了了之了。不像泰国，它会发酵这个时间很长，因为泰国太出名了，所以所有的这些负面消息就开始传。它好消息的话，反正也传不了什么，传不了几天，马上就没消息了，对吧？但是坏消息的话，就会不停的发酵，因为发酵就是有流量。你不管是传统媒体也行，你不管是自媒体也行，都是需要流量的，对吧？都是希望有人看，都是希望有收视率的。所以泰国它就是处于这么一个状况，所以我觉得泰国想要再翻身。泰国，我相信泰国政府也想了很多办法，然后也出台了各种各样的政策，特别是对于我们中国人，他有一些政策，他弄不好，他真的弄不好。就如果说，比如说就是说之前的那个签证啊，他放宽了以后呢，乌七八糟的来了一堆奇奇怪怪的人，然后这堆人拿着一个比较容易拿到的签证以后呢，就在这个地方待下来以后就开始犯事儿。泰国是很烦啊。你动不动就是什么前2天不是还芭堤雅还什么枪击案了是吧？也是中国人和中国人，这个那个地方嘛又怎么了？反正各种违法乱纪的事情，他妈名字套都套到中国人头上去。那你说怎么办？那收紧好了，一收紧了，大家又开始来说了，你签证还收紧，你旅游都已经烂成这个样子了，你想中国游客来，你还把签证收紧，所以对于泰国来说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现在肯定是他的阵痛期，很难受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他做的对是对在哪里？就是你要把根给处理好。那你像乱七八糟的违法乱纪的那种事情，你把它完全的杜绝掉，因为它是一个旅游国家嘛，它要完全杜绝掉以后，然后再慢慢的来治理，然后再慢慢的再来开放，再吸引进来，我觉得会比较好。但是呢，泰国它处理方式呢，也有时候也会比较极端。他们泰国人你也知道，拍脑瓜的嘛，不是像我们中国是一个政策下去之前，我们还要先试点，试完点以后讨论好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再实施，可能会考虑的比较周全。泰国不是的，很多时候它就是一刀切，忽然拍脑瓜。我觉得对他们这些违法乱纪来的人太多了，我们要严查签证，我们要严查入境。好了，一刀切。然后大家就执行下去了。然后你好好的游客，我到这里来的，也会被严查，动不动妈妈要查你的这个签证，你为什么到过缅甸去了？你之前为什么怎么的了？进行一顿盘问以后，那么游客的心理感觉就会很差。我是到你泰国来旅游的，我是来你这里花钱的，你还把我当个犯人一样的在那个地方审，所以的话就造成更多的负面情绪。好了，现在又都是自媒体的天下，像我们这种博主也很多，对吧？我到了一个泰国，我受到了一个不公的待遇。好，啪，往上一说，嘣，又发酵一发酵好了，人来传新闻也传，什么也传一传两传，好了，泰国又是一个负面信息。所以泰国现在想做好，它真的挺难的，对吧？然后我们也希望吧，世界和平大家都好，是吧？泰国旅游嘛，反正我也觉得，从我个人的角度来说，也不要过热。太红了，太爆了，你往往就容易惹事，对吧？我觉得就有一个平常心。慢慢的整理好了，整治好了，慢慢游客再恢复一些，做一个正常的一个循序渐进的一个过程就好，对吧？我点的东西到了，吃东西去了。咖啡来了，吃的东西还没来，后面做菜这么慢呢。
看这么大的一家餐厅，那么漂亮，对吧？外面那么漂亮，没游客，没人，都没人，那边也没人，这边也没人。哎呦，完了，这黑成这个样子，就这样，哎。那么对于我们来常待在这里的人来说，我觉得这种环境蛮舒服的，对吧？人少不嘈杂。但是你说对于投资在这里的这个老板，那肯定是心里一肚子的火，对吧？一肚子的委屈在那个地方。所以很多东西它是辩证的嘛，啊，对，辩证的呀，有利就有弊，对吧？啊，鸡蛋锅来了，鸡蛋锅谁的？你的啊，你的啊，来个鸡蛋锅。这是什么啊？这是可可。这么来的啊？这吃得了的。慢慢吃。可可肯定吃不掉，我帮他再吃点薯条掉。我自己我还点了一份饭，点了个汤。这个可以2人份吃不？2人。这个可以2人份。哦，好好。啊，我的来了，哎，来了个汤啊，饭还没来。啊，我的饭来了，哇，这上面还有2个辣椒，辣椒棍。这是什么？生姜啊？这不是油炸，油炸可以。油炸我喜欢。紫菜汤弄一点。它这个有点辣的。我刚才点的是个猪肉的，哎呦，这张脸是黑的嘞，这个角度不对，要这样一个角度，哎，这样一个角度就好了。刚才我明明点的不是这个，我点的是一个猪肉的，然后他给我来了一个辣的冬阴功的这个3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其实很关键的是一个航空的一个因素，对吧？然后机票还贵了。我们当初我曾经订过最便宜的往返杭州的机票900块钱往返，现在你要往返的话，估计都要2000多3000。对吧？你说航班没有了嘛，机票也价格也上去了，机票价格一上去嘛，就更没有人来了。所以包括他们现在的所有东西的物价，之前也有人说泰国的物价涨了什么，其实我觉得物价涨它不是一个最关键的因素，因为大部分人都是疫情之前来过，然后他疫情之后再来去做了一个对比，那么觉得当初我来要比现在便宜，但是因为疫情前和疫情后全球都不一样了，你中国物价也涨，马来西亚物价也涨，印度尼西亚也涨，哪里都涨，对吧？这涨物价，我觉得这个不是最关键的点，最关键的点就是在于交通，因为交通这个玩意儿，旅游最大的一笔开销，我觉得就是在交通费上，对吧？那你说我900块钱往返，我也是个经济舱，坐在厕所门口，就算坐在厕所门口900块钱，我现在我2000多3000。我并不是说我的舱位变成商务舱了，我的舱位还是这个，还是经济舱，说不定还是坐在厕所门口，对吧？但是你这个就莫名其妙扔掉这么多钱。酒店不一样，酒店我花500住的酒店和我花1000住的酒店，那还有个性价比哦，1000的好，1000的房间真好，比500的好。那机票是一样的呀，你一模一样的一个舱位，那价格都上去了，是吧？所以就林林总总一切东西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就造成我觉得。泰国的这个旅游，反正我觉得近些年是肯定起不来了，除非就是说有这种现象级的事情发生，不然真的起不来了。所以现在泰国的这个旅游，你如果来玩玩，你真的是可以体会到人少景美了，不是像以前走到哪里都是人，是吧？再美的景人多的都不好看，现在是可以看到人少景美，但是你所要付出的代价就是你要比以前要花的钱要多了，对吧？到泰国来花的钱要更多了。好，吃完饭了，所以这个日子就好好的享受清迈的本来就应该属于它的这个宁静，对吧？那今天呢就先到这里啊，拜拜。